你好，我是郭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9月初7公视台的下晡新闻。咱先来关心早起宜兰的大溪渔港发生钓鱼的民众和海影加入海底意外，头尾解救7个民众，其中有4个是已经不幸。美国海军的防空母舰 Reagan 佫发生有军员去染着武汉肺炎，不过这只舰船伫菲律宾的任务完成。进口车的零件发生专利的诉讼，免路的原厂告咱国内地保工业讲车前顶的设计侵害权利，地保一审是败诉。观众朋友，咱先来看讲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说明讲，今日佫新增加一个带病入境染着武汉肺炎的患者，迄是2月就出国，9月初3才返来国内，一个20几岁的男性。当事人伫咧隔开观察健康的期间产生症头，今日诊断确定已经住院治疗当中。目前病例总人数计共是494个。咱等下来听指挥中心曾仁祥发言人上届新的说明。会主要是有新增一例境外移入的一个个案，那这一例的个案是本国籍20多岁的男性，案494。那今年2月去这个尼泊尔参加宗教的活动，9月3号跟友人一同回国，但是个案在9月5号之后有出现发烧、流鼻水、头痛、肌肉酸痛跟腹泻症状所以通报卫生单位之后，采检就医那今天确诊，目前隔离治疗当中。那个案是在登机期间，在搭机期间跟返国入境都有全程这个佩戴口罩。那他的接触者有25人。赶紧来甲观众朋友报告讲，早起10点半，宜兰县头城遮的大溪渔港发生钓鱼的民众去海影加入海底意外。虽然海巡署和宜兰消防队有赶紧出动救人，不过头尾解救7个民众起来到岸顶，其中有4个不幸是已经探无气息了。救援人员一再替渡水的民众用 CPR 心肺复苏术伫咧抢救。这场意外，唔但讲海巡署和消防队出动，连国防部后调动直升机去斗找人。到较早起11点，救起来7个民众，有4个是已经不幸探无气息，另外3个轻伤，也拢有送病院治疗。中央气象局所观察，这几日包含北部、东部、恒春半岛沿海甲马祖，拢有机会会发生长影。拍算这场意外也是因为小狗影来造成。来讲，当有感染症专门科的医师咧烦恼讲，秋冬天武汉肺炎都压袂掂，流行性的感冒惊会搁再行。嘛建议政府都要先款这2种病毒的快速检验剂，互诊所的医师才会伫咧前线看患者的人员运用。另外，指挥中心有考虑按菲律宾入境全面过验病毒的规定，可能会取消，换验有症头的旅客就好。最近以来，天气热的温度是差真济，流感的季节就伫要来临。有专家烦恼讲，今年秋冬唔但有流感病毒，也个有新冠病毒。若是2者做伙流行的时阵，第一线的医护人员要即时做诊断是正好。建议政府应该做伙提供流感的快筛试剂，个有新冠病毒抗原快筛试剂，才会当避免医疗量无遐多负担。第一线的医生就面临一个很大的困难，是在秋冬的时候碰到类流感的病人。他要怎么处理他？要不要让他住院？要不要隔离他？所以现在很需要的是一个快筛的试剂啦。专家表示，流感的病人无需要隔离，不过新冠肺炎的患者唔但爱隔离，而且佫需要去负压隔离病房，所以是愈紧诊断出来愈好。另外，国内伫7月2日开始，针对菲律宾入境的所有旅客实施机场普遍体检，到9月初6为止，总共有21个境外移入的确诊病例。不过因为考虑到移入的确诊个案大部分都有症状，所以指挥中心认为讲无需要普遍体检，有症状才来体检，考虑取消菲律宾的入境采检政策。我们对所有菲律宾入境旅客做筛检的话，那个就是会花掉很多的时间跟精力。无症状感染者的话，第一个它的传染性比较低，第二个就是说它还是需要那个检疫14天。指挥中心表示，菲律宾的入境政策暂时要调整，这礼拜安排专家会议来讨论。若是流感甲新冠病毒的相点攻击，专家呼吁讲，今年若是有符合公费流感疫苗注射对象的民众，一定爱去做，安尼群体保护力就会变悬。若是类流感的患者减少，新冠病毒就有机会去临床医师诊断出来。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北市的消息，台北市黄珊珊副市长已经宣布讲，会清查市内细日仔的套房，若是去接待到在家来检疫14天的民众，都会处分。总是黄珊珊嘛补回讲，瓜分特市长顶日仔迄句，会去食到这回开放的美国猪肉的是善假人，实在唔是歹意，希望政府对进口的源头管理要好。
国际疫情要烧袂退，最近大家拢有境外移入的病例。台北市政府初时阁推出新一波的防疫措施，副市长黄珊珊宣布会加强清早的日头，技术提供予居家检疫的人住的日租套房，违规的人2日开始会裁罚3000至15000块，而且公布建筑物的住址甲所有权人的名。没有办法说清楚你跟居家检疫者的关系，我就认为你有可能违反我这个公告。现在呼吁台北市所有的日租套房的真正的房东，希望你能够重视你自己房子的管理。如果你连你自己都不管理好你自己的房子，那我们就会公告你的姓名跟地址。台北市府表示，到9月初1为止，同一个住址提供予无共的居家检疫的人住5届以上的，拢总有81个所在，大部分是伫咧交通利便甲观光客较侪的区域。居家检疫的人甲一般的民众站伫咧大的情形，恐惊会造成防疫的空隙。黄珊珊嘛，阁一再批评中央，讲中央一直无定出法则，造成地方政府管理的困难。台北市府嘛会用上严格的标准来处理。有51家的防疫旅馆，房间有4000多间左右。那未来还是会持续的增加。针对台北市长郭文哲初6表示，会食到来客多半美国迪拜的人是散车人，引起社会的议论。台北市长侯友宜甲黄珊珊是拢替郭文哲讲话。如果品质没有办法管控好，大家拢食会丢了。所以其实不单什么穷人、富人，喜欢小吃的都有可能吃到这些肉类，而且肉类的来源不明。所以其实我们担忧的是全民。我们也常常吃外食，也吃很多便宜的食物啊，谁都可能吃到，不是只有穷人。黄珊珊指出，郭市长原底的意思是讲，美国猪肉成本较低，但伫咧食的物件内底会互基层的民众食到。重点是爱甲源头管理好势，民众的日子才会过了较安心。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国家征收有着的喙炎工厂嘉利科技用中国生产的喙炎以假乱真，这也引起外界咧议论讲，连喙炎的国家队都出一款破拍，政府讲到要搁加开放美国猪肉，敢着管理会好？早起行政院苏贞昌院长是搁再强调讲，经济爱开放，毋过保护国民的健康绝对会排第一。我们要跟世界往来，我们就不能置外于世界，我们不能被国家用关税阻碍我们的出口、拼经济。那我们也一定会以保护国人的健康做第一。苏贞昌院长表示讲，这回要开放美国猪肉、牛肉，一定会要求国内所有生产肉品的厂商，产地、原料、源头一定要写好明。另外，也有人咧议论讲，别日台湾敢会搁对美国退让愈济咧？苏贞昌院长是讲，一切拢是对科学证据甲国际标准落去行，咱对任何国家拢是平等咧看待。过来讲，国民党已经真侪党产拢去互行政院不当党产处理委员会冻结起来，但9月就要查空未尽，年底进前，江启臣主席都还阁无毅力难关得拍会过。当有党代表伫咧主张讲，故宫博物院遐的国宝拢国民党赶过来，入门票毋着按换因来收接着，这款话啊，搁再引起在朝在野正人的议论。国民党初6召开全代会，有党代表就台发言，向党中央来发声，希望讲会当硬起来，甲故宫博物馆内底国宝拖转来，因为认为讲这挂国宝是国民党当年对中国早来台湾的，所以故宫应该甲门票收入归予国民党。针对这个代志，党主席江启臣认为讲，代表国民党内底毋是一言堂，毋过有立言立委是批评讲，真正是作合的。国民党面对这些党内不同的意见我们一定要多听取。有公司要去讨国宝吗？昨天其实，在会场并没有讨论这件事情这纯粹是我们党代表们他们个人的一些意见跟看法。党就是党，国就是国，不能混为一谈。所以所谓的故宫门票要归为国民党所有，这个真的是离谱到了极点。因为国民党的党产局不当党产委员会冻结，9月份了后，国民党在面对无现金他用的状况，为着要来补财务的空隙，江启臣必须在年底进前募款资金1亿2000万。国民党目前的财务状况，甚至是连党中央的处罪都强要付不起。虽然我们感觉上有10亿多，但是我们真正能够用的才多少？才5亿多而已，中间有6亿多是被冻结的哈。国民党的党产在民进党的这个追杀底下，我们必须要做一些重新的考量。党中央的部分，这个目前我们也还在做规划当中但是以目前国民党的财力跟财务是绝对没有办法支付这么高额的一个租金。
江启臣坦白讲，当在找找新的地点，准备要搬厝来消透财务压力。伊嘛利用中评会向东来偷人，报告改革的进度。若是9月20日，要伫中国厦门举办的海峡论坛，敢是确定是由前立法院长王金平来带团参加。江启臣敢若回应讲，目前还搁伫咧讨论当中，确定了后对对外来说明。记者综合报道。过来讲，咱伫咧南太平洋的邦交国土瓦鲁，因为即回传染症对外的交通，但是拢总断绝。啊，毋过去年10月，外交部有派出3个去遐做替代役的青年人，啊，因退伍的时间等嘛到了。8月2日，海巡署嘛派专车去接因，啊，佫有另外2个日本侨民，经过16天，昨证人也顺势转来到台湾的地土。日本侨民手提大派小怪行李，对海巡人员指示上防疫客轮车，总算会当放轻松。因为今年3月份，南太平洋友邦土瓦鲁受到疫情的影响，宣布切断所有对外交通。和2个日本侨民，还有台湾派去当地3个外交替代役人，拢去互调伫咧当地。海巡署舰队分署巡护8号船执行本年度第2航次中西太平洋公海渔业巡护任务，8月21日抵达邦交国土瓦鲁海域后，顺道协助外交部将3名本国籍外交替代役男及2名日本人员接驳返台。经过安排，海巡署指派迄当阵当在执行中西太平洋公海渔业巡护任务的巡护8号，顶9月2日经过土瓦鲁的海峡时阵，以海上接驳方式，甲5个人接转去。一群人经过16天的航程，车辆总算到台湾，嘛是疫情了后第一批离开土瓦鲁的人。本次巡护8号船远洋任务展现政府善尽国际社会责任及保护海外国人的决心，也为海巡外交树立新的里程碑。往回超过14000公里的救援任务顺利成功。日本台湾交流协会是伫人面册铺文讲，特别感谢海巡署斗3天日本侨民脱离困境，强调讲台湾教导拢是真可靠的好厝边，而且这5个人伫船顶拢有做快筛检查，嘛拢住伫咧独立的船舱，目前已经去防疫旅馆进行居家检疫。记者综合报道。过来讲，美国海军的第7舰队，一只名叫 Reagan 的航空母舰，船顶阁发生有少数人员去染着武汉肺炎。啊，毋过这只舰船伫咧菲律宾的任务原在，嘛表明讲美国军方会继续守护东岸的国家共同的利益。啊，国防部随着要进行汉光演习的电脑兵棋推演，毋过因为传染症，美国军方是17天来头一摆无派人来参加这边的兵棋推演。美国部署伫咧西太平洋协防大海的美军第7舰队雷根号航母打击群，表出第2波的感染。美军初5正式军舰顶悬有一部分的军员确诊，已经落船接受治疗。因那雷根号除了伫咧菲律宾附近的巡航，嘛透过人面册发布几啊张操演的相片，强调美军会捍卫同盟国伫咧印太平洋共同的利益。如果他还在做正常的训练，就表示他并没有受到疫情的影响，定期的。这个活动照片对外公开，它也许有针对性，也许没有针对性。受到疫情的冲击，国军的汉光演习改用成实战，了后才兵棋推演的模式。汉光电脑兵棋推演伫14到18举行。值得注意的是，中国最近加强对台湾施压的力头甲密度，因为安尼兵棋推演改做2地式的推演，传出重点包括中国军机经过台海中线，伫咧西南空隙扰乱台湾，甲美中伫南海拼场，可能会影响到台湾等等的情景。由红蓝军展开推演的攻防。因过美国会派关务团来台湾亲自国军的基站，验证兵力动员的状况。不过，美军考虑到疫情的因素，决定取消来台湾。汉光兵棋推演17年来，美军头一届未参加。电脑并推的时间方式都维持正常在进行。分团的部分由于是涉及到军事交流跟作战的计划，这个部分我们就不便再做详细的一个说明。每一年都会依照我们自己设想的国际形势台海安全态势来做兵棋推演的规划。这个规划并不是美国人指导的。美军虽然未来台湾参加兵棋推演，不过可能会改派美国在台协会的人员参加。因那国防部明年的预算书公开，国军明年会派人去德国、比利时拜会国防部国会，也佫有重要的人士。国军对交流的对象，袂佫像过去透过欧洲、中东等等的名词转过，互看作是重大的突破。针对这点，国军回应讲会持续争取国际的支持。记者综合报道。
近来因为美国的警察面对乌人的民众刑罚过头重、错手隶属不幸的案件再三发生，这也引起真侪美国的大都市拢有民众打出来抗议，示威的运动是一阵接一阵。你像美国西边方的波特兰这个都市，手举乌人的命，也是命者的牌仔的民众，已经伫咧街路顶抗争超过100天。威斯康辛州8月底伫咧街仔路去警员拄卡照开7枪的非洲的查甫人布莱特，车人倒伫咧病床顶悬，对支持者发布一段影音。Please, I'm telling you, change our lives out there. We can stick together, make some money, make everything easier for our people out here, man. Because there's so much time that has been wasted. 布莱克还有5月底明尼苏达州的弗洛伊德去白人警察点啊棍致死等等的事件，小连续伫咧美国各地引起一波又一波的街仔路示威。纽约州的罗彻斯特市3月份有一个有真济前科的非洲的查甫人普鲁德，因为伊无穿衫就街仔路去警方低头头来掠起来，那就造成伊无法度喘气来死亡。代志发生的画面，这个月初去加速公布了后，罗彻斯特的街仔路嘛出现大规模的示威冲突。就连续4枚抗争示威，尚无造成3个警员受伤，9个人红掠意外。初六暗时，市中心阁集合1000外示威者向警方总部来去，大声喊讲：“阮是老大人，阮支持少年人的行动。”领导公布了后，罗彻斯特市长就甲这个涉案的警员停职。初六阁进一步宣布，甲这个警察局的危机处理小组人员甲预算全部刷去市府旗下清理甲创作单位。纽约州检察长詹乐社初5是宣布会组大陪审团来进行调查。这款的事件嘛发生伫咧肯塔基州的路易威尔市，警方3月份半暝冲入去一个26岁非洲的女性医护人员泰勒因兜，佮开枪甲伊拍死案件，伫咧初5引起支持警察还有反种族歧视的伤兵人马，全部将伫咧肯塔基州第146届赛马会超级赛马场外口互相化休。一阵超250人左右的乌人武装团体 NFAC 卖乱舞联盟是邀请伫咧街仔路游行，好佳在无造成冲突。啊，是伫咧西方奥勒冈州第一大城波特兰市，乌人的命嘛是命的街头示威，到初六已经是101天，抗争也是无停止的感觉。初5暗时到初六透早，警方已经掠59个人，是冲突发生以来上悬的高一天逮捕人数。记者综合报道。看转来亚洲这边，风台海神扫过日本九州，各地方的政府头尾已经要求上无有619万人，就要暂请去避难所闪风雨。啊，电火条沿东港扫倒的是一四加有，失电也超过40万户。早起8点外，海神已经对南韩的蔚山市上陆，拍算是会顺朝鲜半岛东部的海面继续往北行。路顶伫一个死难了后，就随花去。今年第10号的风台海神，初6暗时扫过日本九州，风雨是真大，造成福冈、佐贺、中崎等10个县市，要求至少619万的居民避难。不过受到疫情的影响，为着避免伫密闭空间客伤济人，真侪避难所开放无2点钟就已经满啊。袂少人想讲改去饭店避難，不過真侪拢住遠景，要是無通住。通常50人受け入れるところがもう20人とかそういった形しか受け入れない避難者を多く受け入れるようにもう今現状としてはですねもう今最善の努力をしてご高齢の方が多数お見えになっております。緊急ですのでもう近所の方がですね避難されるのには選ばれたと思いますので。海神伫九州风速上悬达到1秒钟65公尺，超过17级的风速。各地小连续传出有电火条啊、烟筒凹断去，还有厝顶去互吹歹去的情形。另外，有超过40万户停电，占九州地区2成人家厝，造成至少35个人受伤。即马日本有超过570班的航班停飞，也若新干线、福岛到广岛是停驶，还有部分的高速公路禁止通行。目前海神风台已经伫台湾时间8点外左右，伫南韩的蔚山市南边登陆，估计会沿朝鲜半岛东部海峡持续往北边行。Busan is expecting 100 to 300 millimeters of rain and a wind speed up to about 145 kilometers an hour, strong enough to send rocks flying and flip over cars. 南韩气象厅预估，海神风台会伫半暝登陆北韩。未来24点钟，受到海水温度27度以下，还有冷空气的影响，风台会豆豆减弱，降低做温带气压。北韩今年经过历史上上大的雨季之一，最近阁小连续拄到风台，还有大水河等等的灾害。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初5去进前互暝沙风台侵袭的灾区巡视的时阵，伊甲함께南道党委书记是头路，而且下令爱加强灾害了后的重建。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昨9月初6，香港新增加21个武汉肺炎的患者。
本地昨嘛是立法会议员改选的日子，结果因为政府宣布选举延一冬，也有真侪民众打出来抗议，警方上无已经掠289个人起来。中国派驻香港的联络办公室声明讲，所有违背国家安全法的举动，因拢总无法度用稳。年纪大约12岁的查某学生真紧离开，却突然被找过来性命。香港警察强硬用身材优势压制伫涂骹，同齐阿兄共款被制服，被控违反限聚令。因讲2个人拢无武器，也无措施攻击，外界批评警方执法过当。蔡台原本是香港立法会4年1摆的选举日，不过港府以疫情为由宣布延期1年。香港网友昨伫九龙区发起游行，表达反对港版国安法延后选举，甲推出健康码等诉求，包括社民连胜员杨国雄、陈浩环等人，加前政治秘书长王志峰拢到场参加。不过这场游行无得到无反对通知书，港府派出2000警力上街维安。唔知影命的物件弹向警察，警察也是用呼叫弹回击，双方冲突不断。港警至少拘捕289人，其中270人涉及非法集结。经过进行了后，今仔日透早陆续释放。Because right now the protest is banned by the Hong Kong government, so we have to fight for the space to voice out what we care, what we want to talk about. So today is a very good moment. 对于906大游行，港府强烈谴责参与港民唔那是违法，而且可能造成防疫的恐慌，行为自私。香港中联办也发声明支持港府甲港警的执法，并且再次表示，任何违反香港国安法的行为，拢将零容忍。另外，香港新冠病毒疫情初日新增21例的确诊，其中5例是透过普筛发现，目前累计全香港已经有102万外人做检测。港府表示，评估需求了后，决定将普筛检测计划延长到这礼拜5。若讲有需要，会当搁加延长3天。记者综合报道。下晡上届新国内的消息来讲，婚姻关目前虽然无强制要求学生囡仔去学校都要挂喙炎，不过也有约束学生都要随身炸喙炎备用。本地县府按算9月初7有要搁加分一盒20袋免费的喙炎落去，不过因为检验未赴，县府也决定一个幼囡仔成分5袋，临急通好应用。学生囡仔当咧排队准备要领喙炎，因为今年的年初，县政府答应要免费发予县内各级学校的学生，拢总2颗40片的喙炎。第1颗1月底已经分送，但是后来因为喙炎工厂去予国家征用，第2颗一直无法度分出去。原本定伫咧9月初7会当全部发放，但是说因为最近检验的喙炎数量多，检验的公文也未落来，所以县政府先发5袋予学生啊邮备。就是一些放学，一些放家里，这样出去公共场所也比较方便。孩子其实都有备用，在他的自己的一个书包里面，然后来因应。如果真的有在室内或室外的一个空气品质不佳，或者是个人觉得自己的一个身体微恙的状况下，我们才会建议他戴口罩。校方表示，目前婚姻关的学校无强制爱挂喙炎，但是要求体温较悬的学生爱挂咧。学生买早备用的喙炎来学校。对这件代志，县政府表示，今仔日会先发予3年到6年的学生，一人5袋，拢做20万袋。等检验的公文落来了后，剩的喙炎就会当全部发出去。我们知道，我们按照相关程序都知道，现在因为检验的量变大了哈，那排队的人也很多了哈，那我们一定要符合相关程序，而且也希望检验一定要符合所有的这些原则了哈严格检验，我们要确保孩子的一个安全。云林县政府表示，因为疫情的关系，所有喙炎的成本拢提悬。原本县政府今年是编800万的经费，买喙炎发予县内学生囡仔。今年度已经搁再编1900多万。虽然经费较济，但是为着守护学生囡仔的健康，每年同款来发予县内学生囡仔免费的喙炎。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教育部为着要带动读书的习惯性，一向拢会烧送各校1年的学生一人1本囡仔册。不过目前警调的册单内底有1本绘本，或者国王与国王，内容也引起有的家长咧质问讲，莫非是赶紧要教同性恋的观念咧？当然赞成的依然是有。教育部是说明讲，家长若想要换册，9月11进前拢会当办理。
这本叫做《国王甲国王》的儿童绘本，描写王子被催婚，也毋过王子也表明，家己自以前就对公主毋是真有兴趣，所以伫相亲的过程中，对读过公主的阿兄一见钟情。最后，王子甲王主行上婚礼的人地毯。这个故事破除王子就是要甲公主结婚的传统印象。获选为2018年的年度最佳少年图书奖，也成为教育部赠送予国小1年啊新生的其中一本册。也过有家长团体质疑，这本册无适合作为儿童证书，并且要求新北市立图书馆将册摕落来。其实跟新北市立图书馆来回这样子确认，第一线的人员其实都表示说，在这个礼拜有非常非常多的保守团体都已经去做这个很多的电话抗议，或者如果连市政府，如果连我们的公部门都没有办法撑住性少数的孩子，那到底还有谁可以来接住他们呢？台北市立图书馆表示，未直接落嘅绘本，也毋过将会开会评估，讨论敢要继续开放借阅。有家长认为，册放伫架顶，讲是要借阅是个人的自由，也毋过无应该直接剥夺看绘本的权利。那今天假设有一些家长，他们想要给一些就是小孩子一些多元的观念，或者是小孩子他们想要去探索一些自己其他的自我的时候，我觉得至少他们有这个选择权，知道说，就是有一些资源他们可以去拿的。教育部解释，赠送的册拢是经过专家评选，加选定100本的册，随机发放予新生。若讲学生摕到国王甲国王想要替换，会当伫9月11日进前办理。反对绘本的家长团体妈妈免回应，因将伫初9开记者会表达议论。记者综合报道。原来讲进口车的零件đã发生专利诉讼的案件，德国免入的原厂，个咱国内生产车前顶的大工厂帝宝工业，讲因的设计侵害权利，帝宝一审是败诉。总是当有中盘汽车材料商咧烦恼讲，若专利诉讼搁安尼告落去，真侪副厂的零件起草一定会受影响，连带损害着真侪保养厂的生路。在原厂的话，大概一颗售价大概4万多块，如果是副厂的话，可能就是不会再超过1万块。欧洲进口的车顶一粒上无爱4万块，除非新车，真少有车主会开至来换原厂的汽车零配件，因为台厂的零配件较俗，若是汽车过保，车龄超过6档，零件修理一般拢会选台厂。毋过最近要入原厂戴姆勒控告国内车顶大厂帝宝工业，车顶的设计侵权，法院宣判帝宝一审败诉，2审预计明年宣判。汽车零组件中盘商烦恼讲，若是其他国际车厂嘛对来拍专利战，未来毋但汽车零件的制造业营收受到冲击。就连维修车厂的生意嘛，对咧受到影响。就生意会受影响，因为一般来讲，旧车他们很多客户都不想花那么多钱去买一个头灯。原厂跟我们台制外销大概有3到5倍的这个价差这样。最近国际车厂上阵台厂来开战，侵权的案件可能哪一站？根据经济部的统计，前10大外国专利申请案当中，有半数是欧美日的大车厂。帝宝工业车顶侵权案，敢若是一个开始。可能过一阵子，如果大家都来针对台湾的这些灯具商来开始提高以后，光是灯，你可能就以后都得回原厂去换了。那个价格真的非常非常高。它应该只是个案而已啦。他们零组件厂商本身也有专利啊。他为了要压制对手啊，现在特斯拉也是压着丰田，也是压着那个宾士在打。国产车组装大厂，国随日为讲，专利战是一种商业手段，其实是真普遍。台湾目前无家己的品牌，设计相关的零配件外销，一定会面对侵权的问题。台厂的组装厂是讲，目前无这款的问题，毋过嘛关心这条官司宣判了后，后续所带来的冲击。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昨日暗，苗栗县通宵的海水浴场所举办的法会开始烧金银纸，号名讲这是要创造出打破世界纪录的10万英强金光宝塔。金纸巡演到昨中昼，拢还阁倒未花。是讲这项头尾15天的宗教活动，通宵镇公所、苗栗镇民代表会拢落名，主办单位在内。但县府环保局也讲，已经开始咧调查详细，看敢是有污染空气的情形。这是伫咧苗栗通宵海水浴场发挥，由中华新心灵协会主办的中原在天强佛祈福文化节，为期15天。会场头一个讲会当创造世界纪录的10万英强金光宝塔，收的内容物有金纸、银纸、祈福祝祷文、搁面线、中药包等等的奖品。这个月初5是发挥上尾天，暗时9点举行点烟的仪式，所引发附近民众的反弹。
这场演讲一直到隔天初6的中昼，各淡薄仔火也未拍花。这个苗栗县政府为什么会核准这款的活动？个人目睭前来发现，苗栗县通宵镇公所甲镇大会阁共同挂名主办。对这件代志，通宵镇长表示并无出钱。社会大众及县府长官致以歉意哈，在这个我们在规划，在这个最后烟供的阶段哈，做了一些对于环境部分造成了一些伤害，这部分呢我们予以改进。苗栗县环保局表示，伫室外烧物件拢是禁止的行为。后续照空气污染法开发上当10万块。这边是并没有受理到申请的情况啊。那大概会罚多少钱？按现行空污法规定是露天燃烧行为的处罚1200元到10万元。面对民众的质疑，农民烧稻草爱发，所以用阮宗教团体透明咧制作空污，地点离发电厂阁无到1公里。通宵镇长针对这件代志来回释咧，明年袂阁再举办，未来配合举办民俗宗教活动，嘛阁较谨慎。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闽南旅游的大月到，入去绿岛咧行搭的民众，一天拢超过6000人，用电是加真凶。昨伫绿岛的南寮大街顶，甚至阁发生失电连续10外点钟。台电营业处这边是表示讲，绿岛四边拢是海，送电的设备和盐分加落去，阁加正快歹，已经有赶紧设法尽量要改善咯。初6暗，绿岛上闹热的南寮大街，规条路要1公里长，全部拢无电通用，无法度营业，敢若剩乌多摆会当先做电火，因为无电，游客嘛买无食的物件，大家是感觉真困扰。像我要去吃东西，什么整条街都全部都停电，店家都没有开。绿岛地区它沿海非常严重，发生故障的原因是地下电缆故障以及电力融失做的设备损害。这个停电为初6早起9点，一直到暗时8点外电才来。停电10外点钟，台电表示，绿岛的火力发电厂伫民国71年启用，咱绿岛游客的量是一年一年咧增加。目前已经扩增到9台的发电机组，总发电量会当达到11000千瓦，是有够应付绿岛的用电。不过因为海水真咸，造成供电设备损害真严重。绿岛的居民感觉今年特别高停电，要求台电设备爱换新。是不是有新的机组？能不能扩产？针对这一方面，朝这一方面来努力哦。厂内的3号、4号机是70年建造的，我们预备在112年汰换成1500 kW 的发电机。台电伫台东区的统计，初6绿岛停电有85户，停电时间无到24点钟。台电会以用电户的形态，减收1天的电钱来做补偿，嘛会准备甲受到损害的设备做替换。记者综合报道。有影来国内旅游这站当家夜，毋过所产生的纠纷也袂少。你像桃园大溪遮韭菜花是开了真水，来翕相伫咧网络登卡路的人客嘛袂少。上知影讲规片园煞去互人大家全卡保护，农民讲是真无奈。但桃园市府嘛提醒讲，这款行为已经是犯着毁损罪了。像世同款砍着大地，韭菜花当年9月大开，搁被叫做9月色。规片的白色花海搭配青色的韭菜，非常的浪漫美丽。当年桃园大溪韭菜花季，总是吸引真侪游客前来翕相拍卡。也不过好好的花园被大家当作晒坏，农民真无奈。你已经踩上去了，你还那个菜有的时候就死掉啦。有的就是这样，他拍照，他又喜欢躺着，躺着的花也是跟着躺下去了啊。有农民伫市场地文菜面册粉丝团大部反映，除了花园被打，也阁有人偷办韭菜花。现场游客看到从大家外国饲出来韭菜花园，也呼吁爱有公德心。可是不应该啊，就是要小心一点。不良的示范。对啊，我觉得是不太好。对，这么美的东西要让多一点人来，大家一起来欣赏。这样。也听说有这个偷拔韭菜花的事宜，我们也会请警察局来协助农民，然后将这些不法的情形杜绝。市府表示，并无主导办理韭菜花园相关活动，也不过会加强宣导，呼吁民众伫赏花翕相的时阵，唔通破坏农民一年辛苦的心血。也提醒游客，若讲毁损韭菜花园，将涉犯毁损罪，而且辖区派出所加强巡逻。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今年6月，新北市政府宣布讲，嘉南河道边花
汐止区的南洋大桥，通台北市南港区的铁马专用道已经完工开放。啊，毋过3个外月经过所有未少贯穿咧骑铁马的车友拢反映讲，啊，佫有一节相接了是无好势，民众就对基隆河边骑过去行大五线，煞咧含大台车相争车路，确实是真危险。来到汐止的南港桥顶，远远看河边自然车道，左边是南港段的河边车道，这边是6月多完成的汐止自然车道。目前两边无连接，车友往来两边爱行上大五线甲大车争道。因为那里停了很多游览车啊，那边出来应该还好啦。骑车的人就是稍微小心一点啦。他再接过去就变成走马路边巷子进去啊。他那边都有游览车停那边，有时候会逆向出来。中央平台最近接到未少定情，部分若要为南港骑车到汐止，爱为河边自然车道转到港东街，反向看到车才会当到汐止的自然车道，希望会当直接伫当地连接大跨河铁桥，因为是跨上北。相关单位表示，需要针对用地征收、甲铁桥监视影响原本设备进行评估。我们可能会请我们的交通单位先把那个相关的位置桥位先选出来，大概要在什么地方做。那它桥位选出来之后，我们会做一个基本的那个工程可行性评估。那我们会再跟我们水利处再研议说，这个涉及到两边堤防的这个部分。南港甲汐止的自然车道拢是基隆河自然车道计划的一环。要将800基单车网络拍通，地方认为，即马南港到汐止长段无够完整，希望工程单位尽速连接两边的自然车道。新港处表示，将依法行可行性评估，若通过上紧明年起，才会当启动工程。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讲，国家卫生研究院唔乃用上界先进的技术研究武汉肺炎的预防性，经过教育甲宣传的活动，互愈侪民众简单学习科学。通了解因的用心甲拍拼，但国家卫生研究院即期用病毒的 DNA 做基础落去开发的预防剂，竟然是年底也是明年初，就会当进入头一期人体临床的试验了。为做模拟细菌烂手的色素喷雾，徛伫1.5公尺的距离向马道的面来喷，结果会当看到喙暗顶管并无稳着烂手，毋过若是搁向前0.5公尺，搁喷一介色素喷雾，就会当清楚看到喙暗顶管有一点一点的黑色烂手。这个试验就是要甲大家讲，保持社交距离，搁有挂喙暗的重要性。如果我们手上有细菌呢，经过培养以后，它就会长出菌落搁有一个无清洁的手，放入去细菌培养盘顶悬，经过12点钟了后，甲有消毒过的手的细菌培养盘来做比较，结果会当看到无清洁的手培养盘内底生出真侪细菌。新冠肺炎的疫情伫咧各国继续伫传，若是台湾防疫会当成功，除了边境保护甲真好以外，落实防疫新生活嘛是一个大关键。洗手前跟洗手后，我们手上的菌落事实上是差异相当大的那减少了菌落就会减少我们感染。保持一个1.5公尺的时候，我们讲话的飞沫就不会喷到我们的对方。没有办法的时候呢，戴口罩就会大大减少我们病原菌感染或是被感染的机会。其实，在伫疫情发生了后，国卫医对年初就开始研发疫苗，而且伫咧7月初，伊宣布选定 DNA 疫苗来做后续疫苗开发的重点，由安特罗先基得到基转新冠病毒快筛试剂。国卫医表示，目前这疫苗正在做动物试验的安全性评估。我们动物实验里面，我们 DNA 看起来是情况是最理想。我希望能够争取经费往下面走，就做临床跟临床的实验。所以目前正在这方面的进展中。国卫医嘛预计，上今年底或者是明年初会当进行人体1期临床试验。毋过因为国内患者较少，会拄国外来找合作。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10年前行政院环保署公告空气污染物减量差额交易的办法。2015年，佮甲高屏地区为做全国头一个空气污染总量管制区域，是讲实施到当将近5档污染物减量的差额，买卖才45笔尔。环保署也分析讲，可能是业者拢总唔甘卖，当也拍算要修改法律，促成众人唔通佮继续蹲落去了。环保署10年前公告空气污染交易制度，会当甲污染物减量的差额摕来交易。不过，2015年伫高雄、屏东空气污染的总量管制区实施到当，交易量也是真少。高雄市环保局建议中央爱检讨制度。
认可量办法跟所谓的交易排放、交易抵换的这个办法，应该要去做一个修法。透过修法的方式看，是不是有机会能够让业者能够将手上的这个抵换量尽量拿出来市场上做交易。高雄这几年一直在拼产业转型，改善污染。高雄市长陈其迈初7早起去中钢了解因当咧起的涂炭封闭式建筑工程的进度。中钢是一个老工厂那涉及到它土地的一些使用跟整个搬迁这个部分所以也必须先把一些旧的厂房移走，它才能够盖新的。我们会请中钢能够加速的来改善整个封闭式储存厂的这个建筑的时间表。南部反空污联盟表示，中钢是高雄上大固定的污染源，希望市政府监督中钢加速改善工程，在2年内完成降低空气污染，真正做到绿色转型。记者综合报道。我来看嘉义县政府配合民间的厂商举办征才，甲民众斗因头路的活动。现场有42间厂商提供1700几个工课职缺，半导体科技大厂台积电嘛开出200个课。尤其嘉义县为一间国家定收有着的翠岩工厂，这边嘛有要引20个人，这门当是上届抢市。真专心伫写个人的资料，希望会当找到理想的头路。嘉义县政府斗相共厂商举办征才活动，42间厂商提供1700个工作机会，甚至是台积电嘛来找人，毋过上侪人排队的是嘉义县唯一一间国家队的翠岩厂。那他们也可能说不想离开家那么远，到外地去工作。那当然也可能是一些可能经费上的问题，可能他不需要住在家里头，他可能那个开销就会比较轻一点。业者表示，配合国家防疫来生产翠岩，除了大家爱供应予政府9万个，搁爱来外销来供应。伫咧国军退出支援了后，人力出现空棚，所以开15个作业员，还有5个业务的课，想要到应定的人数是超过4倍。判断是民众就业心态改变。好处就是因为离家近，然后就住家里，所以就省下房租，然后就相对的可以省下很多额外的支出。然后虽然没有就是没有科技业的高薪，但还是可以存到蛮多钱的这样。台湾社会对防疫观念提升，嘛互相关产业甲产品的需求量对咧增加。面对嘉义县在地就业人口增加的趋势，县政府嘛表示，未来南靖工业区甲民雄航太基地开发，希望会当替更较侪伫咧外县市做工课嘉义人，提供更较侪转来食头路的机会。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国内旅游这站真加热，来看宜兰龟山岛的牛林海，因为就是海底烧水泉喷发出来，海面也变作规片牛林白，景色相当特别。学者指出讲，牛林海比较正常的海水小可有较酸淡薄啊，其中佫有加硫化氢的成分，闻起来会带硫磺味。蓝色的海面有一区是牛奶色的，这是宜兰龟山岛瓦龟头附近的海域，这出现真特殊的景致，也是最近真强的旅游景点。这片牛奶海是比正常的海水要搁较酸。一般海水的那个 pH 值大概在8左右嘛。以龟山岛那边，因为它下面是有火山热液活动的一个环境，它可能就会比较酸性现象，但是它的酸大概也在6点多左右。一般雨水来讲话，大概也6点多左右。它成分里面有硫化氢的味道，基本上就会比较来得重一点。因为海底热泉喷出来，所以伫咧牛奶海的所在，还佫会当闻到硫磺的味。研究人员佫伫咧水里发现特别的细菌，真有可能会进行高效率的化学固碳来维持热泉生态系。另外，这个水流真复杂，水流的速度会当达到1秒钟70公分。虽然流的速度真紧，不过因为受到潮汐现象的影响，所以牛奶海袂去风冲散去。种种的特殊性，加上龟山岛离台湾无远，长期以来拢是学术研究重点的地区之一。崩塌作用其实长久以来，这个龟山岛的周边可能会遗留下很多的所谓的碎屑流，或者是崩塌的这些痕迹。对生态人来讲，它就比如很多年前大家都已经在做怪方蟹的研究。不管是在灾防上面，或者是环境生态上面，这个区域在台湾地区来讲，都展现了一个非常特殊的地理环境。龟山岛火山的特性是以水底为主，干那看龟头附近4公里的海域，都有真侪海底热泉。因为牛奶海的范围会甲潮汐、海流，还有海底热泉喷发的量有关系，所以要一直维持同款的范围。记者综合报道。海讲完，咱来讲山，愈来愈侪少年家倒转去到家己故乡投入传统产业。南投民间乡社区产业行销计划，当着运用在地力量配合庄头的业者，进行深度旅游的规划。你像来到地远的旅客，当着通体会采地、做地、规站的过程，实在真趣味。
然后炒这么久。外手落啊，踮上百度的高温大鼎内底，来回冰茶拄挽落来的地叶，民众是大粒汗、细粒汗，感受到英国做茶人的辛苦，不过也是趣味的体验。感觉蛮好玩的，从采收到整个做好，那种在锅子里面翻炒，戴手套在锅里面翻炒，然后不要让茶叶炒干了，然后一直炒到它水分都没了，然后学到一个经验，就是喝茶是一个很享受的过程，但是我们不知道前面是这么辛苦这样。茶叶是台湾部分地区重要的传统产业。台湾歌谣内底也有满地的小报歌，唱出满地的辛苦，甲做事人讲笑开的心声。民间乡自古以来因地理优势，种茶做茶，到今社区和在地业者合作并产业行销，规划深度旅游，让游客体验满地制茶的过程。现在已经几乎没有在用手工炒茶了，大部分都用机器炒，所以这个是我们上一代祖先的智慧，然后这样子让它传承下来，让后代我们也可以继续有这种手工炒茶的体验。民间乡农产品百款，在地人安怎找出特色来行销，是推广成功的秘诀。唔但通做地方发展经济，也通将家乡的名声透台湾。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来讲，山内台中市新社区的福民国校海拔600公尺，拄好是伫咧和平区甲新社区交界的山内，遮家家户户多数拢种葡萄。学校为着要让学生囡仔了解栽庄的产业，嘛带学生今日去到果子园实际落去种植，嘛体会农民工作的辛苦。葡萄农详细说明如何种葡萄，也有需要注意的美感。种下去的时候要超过它的根部啊。把根部都埋在土里面。选择好天，伫老经验葡萄农真有耐心的带领之下，和学生做伙种葡萄。这个小型的葡萄果园是学校内的欢喜农场。因为和平国小住好伫北毛台的葡萄产区，所以学校推动葡萄课程，要让学生了解在地特色。那我们每次安排的课程会有不一样。那今天各位看到的是我们葡萄种下的课程，那到时候我们会有采收、包装的课程，那我们会有一系列的葡萄课程。最重要的是要让我们的孩子知道我们的社区的产物，让他们更能深刻的爱这一个地方。师生照无同的季节种着是菜色、水果。伫下课时来农场除草压水，更较有意义的是辛苦的修行，也可以当摕来帮助有需要的人。是种菜，然后的一个开心农场，然后它有些种的菜，它可以让我们再去义卖，然后也可以帮助很多人。在地囡仔亲手参与爸母的石头，嘛和成长的社区建立感情。自细汉就互囡仔接触土地，自然对这片土地会有感情，同时嘛会晓分享甲付出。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看一个今年才45岁，对非洲来的新妇罗达基。17年前，伊到台湾特别传教，为着要和乡亲时代讲较有话，伊也专工去学台语。来看伊用台湾话读圣经，嘛亲身送物资去帮助遐个弱势较困难的人。侪侪教友讲到伊拢真赞叹。咱做伙来看伊的过程。祝幸福，感谢着你从爱之主，耶稣基督。用台语稳稳啊读圣经，替人祈祷。非洲刚过来新妇罗达基来台湾17天啊！这10多年来，伊拢伫咧台中市大甲区圣 Joseph 天主堂服务，为着和在地时代伴侣沟通，罗新妇下功夫去补习学台语。大概6个月，我就觉得我可以沟通。我们有一些阿嬷这边没有受过教育吧，他们只会台语跟日语，所以你不去加强台语的，就他们会觉得比较亲切的。原本一句台湾话都听无，经过几个冬的打拼，即马罗新妇的华语和台语拢更加不离认同。这也互伊不管是伫咧推萨教会事务、号召教友，或者是创立物资银行、助赞弱势，拢加真里边。正人讲到伊是拢真感念。神父很有爱心，很活泼，然后每次
都是满面笑容的对待那些关怀户。个性蛮和蔼的，也很容易沟通的呀。今年45岁的罗达基生父，一条路对非洲搬扫过岭来台湾看顾弱势，伊也谦虚学习。去年也顺利摕到交通大学的博士学位。伊讲台湾已经是伊第2个故乡，未来伊还阁有侪代志要做，奉献的脚步伊袂动点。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世界的新时代，古早埃及的人死去了后，尸体摕去绑做人干，就是木乃伊。动物嘛会摕落去陪葬，也是祭拜。但英国的学者运用电脑断层，就去深入研究，望要进一步了解2-3千年前埃及文化和当时的生活。长形的动物木乃伊经过微型电脑断层扫描，内面麻朽的骨头看甲正清楚。第2具内面是一只猫，头甲身躯已经粉开。第3具木乃伊是细做规链的灵骨，看会做是一尾蛇。英国斯旺西大学工程系专家用这种比一般医疗断层扫描更加清楚100倍的技术，毋捌看过3D 空间高解析影像，连正油的水汽拢看甲正清楚。搁再用3D 列印技术将骨头印出来，互研究人员较方便研究。We were able to see inside the animal mummies for the first time in 3 dimensions, and that's really helpful in trying to tease apart those different aspects like the species, the age, and how it died. And so from that, 用精密的扫描影像替木乃伊动物验尸，会当帮助了解2000年前的环境甲风俗。譬如讲，油脂有问题，可能是气候大数欠水。investigation potentially revealing lots of new insight into the animal lives at the time, but also of the people of the time and how they lived and worked, and the religious practices also. 伫古早埃及人甲往生者做做木乃伊，是为着要保存身体等待重生。因若动物做做木乃伊，目的包括陪葬或者是供奉神明。因为祭祀的需求正大，动物木乃伊甚至变做一种产业。2015年，英国曼彻斯特大学扫描800多具动物的木乃伊了，结果发现只有差不多1/3是有做好防护、保存正好的正港的木乃伊。另外1/3即个有动物部分的尸体，所剩的1/3根本拢是土草啊钱的内底啊尔，毋是真正动物。这项研究敢若是拍开时代窗口，互科学家会当进一步观察2-3千年前的古埃及文化。记者综合报道。现代科学应用过去，咱搁来讲画家拉斐尔是意大利文艺复兴3大艺术家其中一个。今年拄好是伊过往500周年，专家嘛利用人手认定伊的头壳骨，用3D 立体画图的方式显出伊在生时的面型。咱嘛做伙来看嘛。意大利首都罗马的万神殿就是意大利文艺复兴3杰之一拉斐尔的梦。拉斐尔的大体133年被恶菜，了又个重新带落去。罗马第2大学的各领域的专家合力透过3D 的组织分层技术，重建拉斐尔的面。La tecnica della ricostruzione facciale 3D è una tecnica scientifica consolidata, applicata tante volte sia in ambito forense che in ambito scientifico, anche in ambito storico, ad esempio il volto del Petrarca. Di Raffaello Sanzio, appunto utilizzando quegli spessori come riferimento per posizionare i tessuti molli e la cartilagine e la pelle e i muscoli dell'individuo. 虽然专家讲用这种技术，甲本尊的同款度会当到85%，也毋过甲拉斐尔伫1508年的自画像，也佮伊生前最后100家片画自画像内面。倒边的拉斐尔片仔的形敢若无啥共，200自画像内面，拉斐尔敢若甲家己的片仔做微整形，为了搁较旧。这是伫咧做面部重建时阵发现的趣味的代志。He was the most contemporary artist, and everybody knew that. It was not that after his death they said what a big artist he was. Everybody knew he is up there. He is the genius. 拉斐尔26岁就入去罗马教廷画图。梵蒂冈也珍重真侪伊的作品。英国2020年拉斐尔过身，才37岁。本来外界认为拉斐尔是因为男女关系过多得到梅毒而死亡，也毋过真正有专家公布研究结果，讲伊就可能是着肺炎过身。记者综合报道。
观众朋友，今日是24节气的白露，代表天气渐渐反凉冷，早晚会有落水。早起温度上介已经较无20度，尤其苗栗敢若16度8。啊，不过日时依然是烧热，有的地头是关到35度。啊，过到南部的山区也会有短暂的雷公雨。下半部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地头详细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竹苗29度到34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29度到34度。台南、高雄、屏东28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29度到34度。金门、马祖、澎湖27度到33度。感谢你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清。明仔下晡3点咱再会，多谢你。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网仔哥哥。之前有甲大家介绍过一寡我的网仔亲情，今仔日要讲的是全世界种类上介济的动物——汤拖。这像的。汤拖汉字写做汤拖，罗马字写做特昂糖、特瓦拖。糖第5条，拖第7条。世界上已经发现的糖拖，早就超过100万种啊！因是一种无梁骨、身躯分做头、胸、腹3节，有6支脚、后眼，甲一对触角的动物。住伫咱厝内的糖拖，常在会看到的有。1点钟会当飞40公里。是个达标钟震动300摆的好神，头长去阁会使活1礼拜，上侪人会惊，阁讨厌的加爪。全世界看来上大的汤拖之一，到遐伊会使拖震动比伊的体重阁较重1400倍的物件。总爱食叉头，定伫落雨进前出现的白虾。还阁有会甲人加咱目睭看无啥会到的目屎。咱厝内有饲猫仔、狗仔，爱特别注意的家走。咱认为嘛为着利益，饲一寡汤拖，亲像饲芳会当卖灭。饲淡仔，伊若吐淡仔丝，会当摕来做衫裤、被、保养品等等。淡仔嘛会叫做牛仔。俗语讲救糖唔通救人，这是一句咧怨叹的话，意思是讲人有时会忘恩背义，要救人较输咧救糖。阁有一句热气仔话讲，好神指眼眼壳，砍头砍面，砍头砍面就是头面拢砍掉咧，看无头前。咧讲人足戆，唔知死我的意思。溜、汤拖、护眼、触角、好神、加爪、狗遐、救糖唔通救人、
好神滴盈盈壳，看头看面。汤拖是真古锥的动物，观察因的生活嘛真趣味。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这是公视第几台，接落来请收看咱的节目。